你也来啊。OK。换你玩啊。My turn。对。所以，那现在只有垃圾啦。等一下还有下一关。你要靠近它，你要在它这里有镜头。Oh, 你要。你太高了。也是一样，就是先感应你的手，放在上面，再高一点点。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。对对对。感应就是去抓那些垃圾到那个垃圾袋里面。啊，儿子，我的垃圾比较多哎。怎么黑？这边的阿姨过来。你的手非要司机外面去。Yeah, so far, I think about it. 是啊。你怎么跑走了？没有啊，我用左手，因为他感觉设计。你在玩解乐色游戏，太欢乐了。